顺利带领马匹跳过任何障碍物，这位女骑士就是代表中华队出征冬奥马术项目的陈少曼。大家之所以认识陈少曼，大多是因为她来自国际先进的背景。不过陈少曼从小就练马术，在2006年17岁的时候，在杜哈亚运就拿过银牌，冬奥资格赛中以分组第一的成绩抢下奥运门票，是台湾第二位登上五环殿堂的马术选手。3号晚间最先登场的障碍赛，也是马术最有看头的比赛。选手必须按照规定路线通过12到15个障碍物，包括模拟十强、超过150公分的横杠杆等等，最好的成绩是0分。再看失误，开始倒扣。这次有73位人马要争取决赛资格，录取30位，竞争是相当激烈。尤其在跳水池的环节，更是拿分关键。跳池子是跳得又远又长的，有的马会碰到扎水障碍就不太喜欢过去。他曾经排名亚洲第一啊，对我们是看到他能够进入到下一轮的比赛。马术是奥运中唯一一个可以男女正面交锋又不限制年龄的赛事，竞争可见相当激烈，也祝福中华队陈少曼马到成功，顺利闯入决赛。环宇新闻江博伟、黄韵竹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